庆祝花市开台50年的专题报道，今仔日要来看花市，除了伫个节目、伫个戏剧、伫个新闻真用心之外，对这个体育的推广嘛非常的尽力哦。转播着世界各种重要的比赛，拢创下着整冠的收视率。 2018年世界杯卡球比赛开头闹热的情形，真侪球迷这应该是有史以来头一摆。伫礼拜平来转播的比赛上悬的收视率达到13.57，平均的收视是5.79，创下纪录。当时伫台顶哪主持哪看比赛主播黄碧玲印象真深。从来不会有任何一个体育转播是在这么样的一个场景下面。 这我们能够转给总统看，我们也很开心；转给全国的体育迷看更开心。尤其是兼具外交的功能，因为法国驻台代表有来嘛，我们把所谓的冠军18年世界杯的冠军战搬到了总统府前面。 透过缩视画面，会使看到花市为了这场世界杯卡球比赛，伫总统府前的凯德格兰大道大银幕实况转播。这段期间，佫规划一系列单元甲节目。伫当时，和全世界咧销世界杯卡球，其实花市要接掌卡球协会转播过真历届世界杯卡球比赛，长期关心的体育比赛，佫唔拿卡球尔。启动。 转播 MLB 的比赛，请专业的主播甲球评做专题的转播，各场精彩比赛拢无漏尖。我那时候进华视的时候是华视30周年，那今年华视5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啊！一下子20几年过去了，在外面绕了一圈回来，华视今年又愿意就是去转播美国职棒，可以看到我们台湾英纳，像张育成啊，像林子伟啊。 如果有机会转播到他们比赛，可以让他们在第一时间先透过 live 直播来看到我们这个台湾球员在美国职棒这样的奋斗的过程跟表现。今晚要有体育单元5字动起来，体育一向是民众关心的焦点。大型比赛花市唔捌缺席，4年一摆奥运为1984年洛杉矶奥运开始，逐摆拢派出采访小组去到现场，佮将摄影棚直接搬过去。 就今年来讲是非常难得的一次。华视有一个长期的传统啊，它在体育方面的琢磨，不管包含是80年代首次拿下世界杯的转播权，或者是之后历次的奥运、亚运，乃至于后来的世运、世大运到世足啊，这我觉得是一脉相承啊。那当交付在我们手上的时候， 我们不可能让这样好的这个优良传统断掉，拼死拼活都要把它撑起来。 2017年世大运花市嘛接转播的任务，公司总动员都为了要将比赛第一手的消息传给观众知影，承接过去对体育比赛热情，花市未来同款的继续全力推广体育。